禮安村禮廉樓互助委員會的主席陳旭森，今天就是聖誕節，就很多謝幻彩頻道的來這裡參與，就是令到我們那個聖誕聯歡就很開心，多謝各位。是，你好，我是 Jenny， 恭祝幻彩頻道聖誕快樂。我是菲菲，祝幻彩頻道聖誕節快樂。我就代表禮安村祝今晚一起共度圣诞节的嘉宾啦、公公婆婆啦、街坊啦，大家一起圣诞快乐。